你有没有想过，如果地球尺寸是现在的10倍，那现在是个什么样的世界？如果咱们的地球突然膨胀10倍，那画风可就和土星、木星那些个巨无霸差不多了，妥妥的七态巨行星一枚。网上那些说地球会变成啥样的回答一大堆，咱就不凑热闹了。不过那些说法，我寻思着不太靠谱。这尺寸10倍指的是体积翻了10倍才对吧？要是地球的体积来了个10倍暴涨，密度啥的还跟现在一样，那质量不得跟着翻10倍。不过直径倒不会那么夸张，也就变成现在的2.15倍，翻遍整个太阳系，还真找不着跟这新地球尺寸差不多的星球，那它会是啥样？咱只能靠脑补了。首先，咱们来算算这颗加大版地球的重力加速度，套用一下万有引力公式，高中物理知识就能搞定。一算出来，不得了，每个人、每个小动物受到的万有引力，说白了就是重力，直接翻了2.11倍。生物的质量没变，可这重量可是实打实的翻倍了。要是新地球上还有陆地生物，那肯定一个个都得比咱地球上的生物壮实不少，不然根本动弹不得，直接被自己的体重给压垮了。如果地球的半径直接变成现在的10倍，那它的大小就快赶上木星了。在浩瀚的宇宙中，研制行星根本不可能长到这么大，只有那些吸收了巨量星云形成七态巨行星，才能拥有如此庞大的身躯。当然，地球变大对我们生活的影响也是超级明显的。体积增加就意味着地球表面积也会跟着增加。至于地球变大后，人类的生活会发生哪些变化，那就尽情发挥你的脑洞吧。